大家好，这里是董教练。昨天有人问起那个 step 的问题，我转发了几个我收藏的微信的，呀，微信收藏以前的豆腐做的豆腐块，我想可能做一下录像，可能比较更容易说明，也更好讨论，也更好介绍。首先我介绍一下我自己，我在新泽西，美国新泽西叫 Chess，该叫国象。我不是我出，我不是出生国象。OK，说、so, 小时候的 training 是中国象棋，大概从1年级到5年级，就是专门 training 过5年。每天基本上每天等于是下午3点放学，然后自己走过去。那时候治安比较好了，说自己走过去3点，差不多6、7点回来，所以在那边训练2到3个小时。就大部分时间当然就是下棋复盘，然后有的时候老师会讲一些开局稍微，然后也会布置作业，所以做那个 回家当然我回家需要做，中国象棋叫残局，对不对？每个这边就是 tactic 了，tactic 这样每天要做一点。也差不多坚持了5年，然后到了中学我就停掉了，因为那时候下棋是没有什么出路，就是说，基本上。下棋没，首先没有奖金，那时候下棋都没有奖金。你比赛拿完比赛拿了一个奖，就是给你一张奖状，OK，就像现在的升级赛似的，OK，就是升级赛给你一张纸，对不对？告诉你你升级了，给你个证书，那时候是一个大奖状呀，奖状很大倒是，但是没有任何物质刺激，没有任何奖励，可以没有奖金，所以不可能靠这个下棋生活。所以到了中学就开始，当然就学数理化了，就是跟呀，然后我正后来开始学下国际象棋，到美国以后学下国际象棋，是因为我女儿下国际象棋，我就跟着一块儿。学一学了，就说稍微带他一下，然后，基本上我的曲线就像在这儿，OK，我是06年，差不多零六，基本上是要离他05年开始学，我没怎么上心，OK，然后06年他需要一点帮助，当然我就开始 jumping，然后开始学一学，然后去下一点比赛。你可以看见06年我就下了一点点，然后到中间还下过一两次，也进展不大，就说，因为作为成年人，我们都有这个问题，没有时间，一个没有时间下棋，一个没有时间学习，就说你没有时间去学这些东西，稍微总是成年人总是难一点，小孩相对好一点，他有足够多的时间，所以我现在水平差不多在2000分左右。OK，当然我希望我能够达到大师了，这个不知道是哪年的事情。就说，首先呀，你要达到大师，你得参加比赛，也得，所以这是我基本上我的情况。然后我在普林斯顿教棋。主要是业余干一干，所以也很忙，也基本上没有什么空收新的学生。我 local 教，然后 online 也教。假如你有什么情况，有什么问题需要的话，你可以联系我。你也可以在我 online 的课一般都在这个我的学生群里边，公布。你假如需要的话，需要信息的话，你可以到我的学生群来。差不多呀，就这些。OK 了，我们现在开始讲一下 steps。OK，steps，我从2014年开始教棋，然后就开始用 steps。
Steps，我觉得最大的好处，它是一步一步循序渐进的来，就说，作为老师、作为学生，都有个 plan，至少你知道这个学期、这个，比方这一年我们学些什么东西，这一年，我们会讲些什么东西，然后都有一个规划，至少也，即使你自学也是这样。OK，所以。你也需要一个规划，就是说你需要一个 plan 达到一定的目标呀。当然做 tact 呀，有人说 tactics 在1500以下是绝对是最重要的一个主题，永远要讲 tactic，也讲战术。OK，但是当然，你会战术并不等于是你会比赛，这是两个完全不一样的问题。OK，你战术做得好，不一定说你比赛就好。比赛需要比赛的经验，需要它的成熟度，你需要能够专注可以比赛。很多人呀，即使战术题做得很好，但是比赛可能上不去，这个需要一定的锻炼，就说你需要去磨练。所以不能完全等同呀，所以你看那个，即使我建议的在就说 USCF 那个积分，美国的积分跟那个上 Step 的课那个的建议的范围，它有一定的范围，就说不是说特别那个，不可能是一一对应的，就是说，因为不同的人，不同的在下棋的时候专注程度都不一样。对，所以你只是一个建议。对，然后作为 let me see，OK，hold，这里是我对每个步的建议。OK，这是我的在 Princeton local 上课的那个网站。基本上就是说，你要上 Step One，就是在300分以内。OK，我建议你至少能够下一段棋了，已经可以，就说能够非常熟练的下完棋，没有什么错误的那个走法。OK，不会走错，就说不没有，所以就说不会走呀 illegal move。OK，你至少这个 move 都很清楚了，我否则没有什么可以。基本上没什么教的了，还 OK，所以这是 Step One，OK，300分以内。很多大一点的小孩，事实上就是说他很快就能达到这个水平，就说，所以大一点的小孩，我一般就直接就把他们放在 Step One，就说，比方说8岁以上、9岁以上的小孩，他学一学那规则，他马上就记住了，他马上就会那个的。但是小小孩，假如是5岁、6岁那种小孩，他假如从来没学过，或者他只在家里教了一点点，然后要来上的话，一般我建议他们先上 stepping stone。OK，stepping stone 就说是给小小孩用的，是非常简单初步的。就是说他的书 workbook，待会看一下他的 workbook，他就 picture 就比较大，OK，题也少，但是呢，都这个。用途呢，主要是让他有一个熟练的过程。OK，因为他年纪比较小，他学完规则他不一定能记得住。比方说，你说 Rook Straight Move，Rook 可能还好一点。比方说 Bishop，你说 Diagonal，对角线走，对不对？他对角线走，他走着走着就走到别的对角线上去了。这个东西就很难，这不是说能够没有什么道理可讲的。OK，这个不是你讲道理让他。记住，记住，记住！你讲不出，他讲不出什么道理，他就是多，那就是得多下下，多下下，多下下，可以多犯犯错，然后犯错的时候有人给他纠正一下，然后慢慢慢慢，他可以能够记住。OK，对角线就是一个颜色的对角线。OK，你不能说白格走走走走就到黑格里去了，这个东西就是个问题。OK，然后同样的 night move，OK，初学的人，比方他都要走一个 L，我们教也是这么教的，你走一个 L，但是。其实 Night Move 没有 L，没有任何 L，你就从一个点讲不到另外一个点，跳过去就完了。OK，所以这个东西就是慢慢，就是让它熟练。Stepping Stone 就是一个熟练过程。OK，
Step one 当然就是我们要学 Step one 学的都 OK，我们先讲一下把 rating 过完 OK，就待会讲 Step one 要讲一些什么东西。Step two 主要是开始学真正的学所谓战术 OK。很多家长来找我说他们要学一点什么，就说他们会木了，然后要学一点技术啦什么之类的 OK。我就说这个技术没有什么，不是说技术问题，你说到技术，其实。就是你说是要战略或者要 positional 那种局面的，这他不可能考虑呢，还 OK，就先是去学战术，OK，战术最基本的战术，Step Two 是介绍各种最基本的战术，然后我建议的积分基本上是300到800，OK，你就说当然一般这是个 range，OK，你可以进来的时候300，出去的时候800，OK，但这是看看每个人情况不一样，跟我前面说过了。这个只是一个建议，而且能力就说做题的能力跟比赛的能力是不一样的。然后 step three 是我建议700到1200，大部分学生就在700到1000左右，1100、1200就比较非常好的了。学生就说，假如你在 step three，step four 就是说我建议是1000到1500。这是我的建议的 rating，actually 事实上比官方的就说的 rating，就说官方，因为他要营销，他做广告，对不对？他的 rating 比我这高至少200-300分。OK，但是对我从我的实践来看，这个是比较相对比较合理的，就是说稍微降低一点，就说不是两三没你不可一般来说很难达到他的程度，也有人达得到。但是这是非常，就说非常特殊的，就说只有那么少数几个人。你比方说 Step Four，你可能上100个人里边也就两三个人能达到。比方说1800，他说的好像我记得是1800，记得原来有个图，但是基本上达不到，所以不用去想那个东西。就说我们讲大范围。OK，这是积分的我对积分的建议。OK，你就说你要哪个积分，我基本上安排你在哪个地方。OK，你假如没有积分，我的要求是二以上一定要有积分。OK，没有积分你就不要上了，就说没什么好上的，就说一定要有积分，首先要有积分。OK，二以下我可以考虑没有积分。假如你岁数大一点，可以那个基本上要每个学生就说。假如是 local 的学生，我基本上会看一眼，就说知道一下你这个程度。OK，online 的学生当然我没有办法看，所以我只能靠你的积分了，只能就说，所以呀，我一般来说呀，这是我 offline 的时间，差不多时间表，就是说我礼拜六所以比较忙，礼拜六上午一上午的课没有时间，OK，so now 我们看一下这个内容。OK，就说 steps，首先介绍一下 steps actually 是1987年，OK，在那个荷兰，yeah，I think 在荷兰那个，有人开始编写，OK，所以也是差不多30年了，32年了，OK，然后主要是在欧洲流行。欧洲比较多，好像听说澳大利亚现在、澳洲现在也有，然后美国相对不是那么流行，OK，就是说不是那么多，大家很多老师就喜欢拿上来就拿几个开局、拿几个 tactic 就开始跟你讲，然后给你设的 level 或者是就是 beginner intermediate 的 advanced，所以没有什么。基本上没什么系统，就跟你讲了，就说，然后好一点的可能会有什么 part one、part two 啦之类的那种东西，但是这个人的系统啊，就是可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呀，这是在我的网页上面，你可以到时候可以自己去看一下，OK，这个就还是刚才那个 repeat，OK，我们来看一下，所以。那 step one 主要学的是这个得子，OK，你要得子，你不能丢子，OK，这一个克服的最大的问题就是得子跟丢子，可 step one，OK，
对，你一定要能看清楚，你什么时候能够得职，要想能够得职的时候一定要得职。OK，而另外一个就是说，千万不要丢职。OK，你要经常丢职的话，你学再多的战术，你丢回去一下子就没有了，所以没有什么意义的。所以不要丢职。然后还有一个要学的就是说是 Mate in One。OK，我们学很多 Mate in One，这个非常重要，因为很多小孩下到最后。呀，他得了很多次，他不会 mate，他不能 checkmate，不能把对方将死，这个是个问题。OK，所以这 step one 主要是这两，其实呢，主要是这两个 topic，没有什么别的太大的 attacking capture 都是最基本的简单的战术。OK，那这还不是战术了，基本的技巧了，就说，然后就说。另外一个就是 step one 讲的是那个啊，一下子啊，这当然会介绍一些路啦，怎么 castle，怎么王车移位，怎么那个吃过路兵，给、okay, 那应该叫过路兵吗？我怎么也安不上？OK，一般来说，一个 step actually 是有。三本书，现在当然有四本书，另外一本我还没用过。给、okay, 三本书，一本是比方说 Step One，每个 Step 就都有三本书，至少 Step One，我看看哪个地方会有 picture 可以给我看一下这个。So basic，它有个 basic，that's Step One，有个 extra，Step One extra，有个 plus，Step One plus。这本书我没有用过，OK，我用过这三本，我现在还在用这三本，然后一年差不多一年讲完，OK，我基本上，一般来说暑假我不讲 step，是因为暑假大家都比较忙，OK，回国的回国，有事的有，所以我不讲 step，暑假比较特殊。所以 mix 我基本上 mix 到现在我也没讲过，OK，mix 也比较新，相对来说，这是 mix。OK，go back to here。OK，so step one 是 basic 的基本的概念，对于 step。OK，step one 一般来说说起来就是 step one 只要求你一步，你走一步就好了，就结束了。OK，and Step one extra 还有一点新的 topic，not extra，就是 step one extra 是重复，基本上是重复 step one，可以让你能够加深印象。然后它还有 step one extra 那个还有一半的 book 是其实是 mix，就是说它等于是它叫 test，OK，等于是26个 A 到 Z，OK。Page，OK，A 到 Z，然后每一个等于是只是每一个我每一个没有特殊的那个主题，不告诉你主题，让你做，OK，这个就是说比较接近于现实的对局，你没有主题，你不知道是什么概念，他要让你用什么概念学到的，OK，然后让你做，然后这就比较好，我比较喜欢这个。呀，据说 mix 也是这些，那也是这样子的。OK，mix 是整本，OK，extra 是半本。所以一般来说，说讲完 basic，我们用 extra step one extra，然后下面那还有一本是 step one plus，plus 基本上是也是这个程度的题目，但是呢，它不在主题里边。OK，either 就是要么就是主题。没法 cover 它，要没有时间 cover，没有篇幅来覆盖它，要不是另外的东西。OK，所以 Step One Plus 里边，有一个最重要呀，这个防守主要是防守是更高级一点的防守，Checkmate 是更高级一点的 Checkmate，然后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主题是 Board Vision。OK，就说让你看这个。就让你想象你怎么能够动纸，能够把纸动来动去。OK，想象一个，就是等于像有点 planning。OK，planning a lot，planning 你的动纸的线路。OK，
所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题目，在那个 Step One Plus 里边，对，这个题目 actually 在 Step Two Plus 里边也会重复。OK，他呀，这非常确定那个，他不是直接讲，等于是不是讲跟国象应该说没什么大关系，就说但是是确定你怎么看？OK。这是非常重要，你怎么看那个？你怎么 plan 你的这个纸动来动去？这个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 training。OK，这种基本 step one 当然是非常简单的，可能也就两步三步的那种走法。Step two 就比较复杂。OK，所以这是 step one，所以基本上就是 step one basic、step one extra、step one plus。OK，你假如看书的话，等于这是 mix，就 basic 这是。这是基本，OK，Step，这基本，OK，这个网站我待会会 post link，Step，每个 level 都有一本书，那本书不是那么更新，OK，它不知道哪年写的，写完了就说写完了以后就不再就基本上不更新，Workbook 是经常更新，OK，所以 Workbook 有不同的。水平的不同的版本的 workbook，但是 manual 基本上是很少更新，所以 manual 里边有 workbook 的解答，OK，basic 跟 plus 的解答，但是那些解答可能都是旧的，OK，所以你不能 match 不上，你得看网上最新的，比方说这边 workbook answer，OK，去找到你合适的版本，这是非常重要。每次都有人来问我为什么这答案完全不一样，OK，那因为它题目改掉了，OK，或者位置改掉了，把题目的位置呀，有的时候它基大部分时间它 actually 改动比较小，但有的时候会有大改动，而且不同国家的版本可能都不一样，就是说不同语言的版本啊，英文的啦，或者是那个我不知道荷兰说什么荷兰语，OK，这版本都不太一样，OK，但是也主要精神当然是会是一样，OK，所以 manual 呢，你只是一般来说老师用 manual，我用 manual，OK，学生用 workbook。OK，我让学生做 workbook。Step Note Manual，给我一般建议你家长，假如家长愿意看，你也可以看。一般来说，对于我们家长来说，都是比较简单的，能够学会的，就是 Step One 绝对能够学会的。你学一点总是有好处，对将来。当然，你不是说让你学一点去论断你的小孩儿啊。那个，我只是说学一点，你对能够理解你的小孩的棋，至少 at least。就说能够有帮助，对你理解小孩，你也可以自学，跟小孩一块自学 Step One，可以，我完全建议你可以去做这个，我，这个入门不是很难，OK，相当于我想想，中文书可能，哎呦，我现在中文书不在手边，OK，中文书也有这种，好像是《三人行》还是什么那个大师书，OK，所以就是那么点东西，OK。那我们现在讲 Step Two，Step Two 就是我们开始学战术，OK，战术当然第一个战术就是双击，OK，双击我们讲用 Queen 怎么用 Queen 双击，然后讲牵制，讲去除保护，OK，这三个是基本的战术，OK。是最简单的。OK，我们回过头来讲，接着讲双击。很多双击可以用马双击，可以用任何 piece 双击。哎，讲完双击，我们讲那个这个应该是什么来着？哎呀，中文一下子想不出来。Anyway，想不起来了。OK，所以就 discover the attack。OK，所以这是基本上就讲完了所有的这个跟，然后还有 mate。OK，我们讲 mating tool。这个是简单的 mating tool，不是5334的那种牌局的 mating tool。OK，就是 check。OK，mating tool。然后讲，of course，你有 mate，你也有 against mate。OK，你怎么防守？OK，然后。
开局，OK，这个 step 的一个特点就是说，它不怎么讲开局线路，OK，没有什么不需要你背任何开局线路，它给你讲一点 principle，这边我们讲一点 golden rule，OK，三个 principle，OK，很简单了，三个 principle 就是重心，出子，然后那个王居一位，就这三样东西，给你假如能够牢记这三样东西，我 actually 看小孩的对局，我就看他会不会王居一位，给看见王居一位，基本上你的开局就至少凑合了，OK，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也假如王居一位都不移，一直王待在中间，这种对局就说就还差点劲。OK，这是 step two 的，就是 step two 的那个 basic。OK，主要内容，然后它也有 extra book 一样的事情，step to extra、step to plus 里边我们会开始讲，这个残局，兵的残局，OK 也会讲一点，接着讲深一点那个开局的原理，另外一个就是说跟 step one 一样，step one plus 一样会讲 route planner，OK，it's same thing as the board vision，OK，所以基本上你要谋一个子。它有各种各样的 route plan，各种各样的这种挪法，OK，有各种不同的要求，差不多要谋，基本上你要计划3到4步，OK，把一个从一个地方挪到另外一个地方，不能被吃掉，这也各种各样要求有。然后还有个就是说怎么去 construct a mate，OK，so 就说他摆在牌面上给你一点点点，OK，也没有子。给你点点点，你怎么把子放上去？给你一点子，OK，给告诉你5个子，比方说让你把子放上去，create 一个 mate，就是，step two also，也引进那个 stalemate，我学好好学学中文，我不知道 stalemate 中文叫什么，闭合？No，maybe，OK，所以这是 step two plus 的内容，OK，所以他开始引进残局。开始继续加深那个 board vision，这是几个关键的东西。OK，stalemate，OK，引进 stalemate，所以，这 step two 就整个就是这个样子。step two 差不多我们学1年。step two，需要学，其实是需要学1年，就学的要扎实。而且 step two 我开始建议你去参加比赛，你不参加比赛你。基本上就不要再往下学了，就没什么意义了。就说一个是没有意义，就说另外一个就说你不参加比赛，你的动力也不够大，光都是纸上谈兵，你光那个光会做题，光做光会做题确实只是纸上谈兵。OK，你需要对局。OK，没有对局，你没有这个 support。step 三的话，就说。它的主要的议题，就 Step 三是开始引进那个残局，有好几个题目是关于残局。OK，另外一个引进这个叫什么局面计划，OK，局面战术就是引进战略了，不是光战术了。就是说，当然它是比较简单的，不是那么复杂的战略，但是它开始引进，让你开始想这些问题。OK，这是的，所以这还是开局原理。OK，这是更稍微复杂一点、更深一点的开局原理。更难一点的 double attack。OK，是 step 3，step two 一般要求是所谓叫 two ply。Basically，你走一步，他走一步，然后你再走一步，你就得子了，你就赢了，OK，你就成功了这个残局。Step three 就是一般来说是 three ply，就说你走一步，他走一步，你走一步，他走一步，你再走一步，你才那个，OK，这当然这只是 general，就说一般的说法，但是也各个具体问题具体那个不一样，这个呀，这边双击就比那个当然就要难一点，就是说稍微。然后，这个step two 只讲你要产生一个签字就结束了，但 step three 就要开始你为什么要产生签字，对不对？你要需要 attack 那个签字的子，可以才能那个。然后这个讲
checkmate，OK，怎么能够呀？一种 checkmate 的方法，就是说你需要能够接触那个老将才能 checkmate，接触王。这是残局，OK，帮。然后去除保护，当然也是复杂一点的去除保护。然后是 OK，我们会双击，但我们也要学会怎么能够防守，来在双击的情况下能够生存下来，OK。然后这个是呀，这个就是战略计划，OK。你怎么计划你的棋子，怎么能够把棋形走得好一点？这是和棋，OK，就说和棋技巧，基本上就说你能够叫什么？就算我们 step two 学过了 stalemate，这边更多的和棋技巧，right，各种各样和棋技巧，right。串击对不对？好像中文叫串击的话，正式的串击 step 是在 step 三讲，OK，就是step 二会有一点点，但是很少，没有专题讲过。然后这是开局，还是重复讲一下开局？然后这是 OK，签字有签字，当然你要怎么防守这个签字？OK，所以一般来说讲，你有进攻也要有防守，都是这样子。Mobility 有点像 planning，但是基本上是，很多它题目基本上是 trapping，因为这个不好出题，这种基本上也 trapping 比较好出题，就说就是 trap 一个，就是说。trapping 应该叫什么线？抓住一个子儿，对不对？线住就差不多那个意思吧。然后这是残局，这是最基本的残局，我们需要知道的。OK，这是要讲两遍再起来。然后这个还是讲签字。然后这个 topic 也比较重要，是说就说你有一个威胁，威胁比那个直接进攻更有用。OK。就是慢慢你看，你可以看，就慢慢的，就是说从直接的进攻，它要转化到 positional 的走法，OK，就是说至少你从你思想观念上要开始稍微改变。所以这是 step three 的 basic，然后也有 step three extra，OK，然后是 step three plus。我现在 actually 在开 step three plus，从明天开始，明天晚上开始，基本上就是说，这还是串机，right？然后签字，这是又是一个残局，OK？所以慢慢，你看可以看见残局的那个题目，残局的论题越来越多，OK？我们讲的越来越多，这个是不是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内容？就是说，然后这是 intermediate move，这个基本上这是为 step four 做准备，OK？就说你。也是一个技巧了，就是说，因为你三步四步里边中间可能会有一个 intermediate move，然后这是开局的弱点，OK，所以然后这是还是那个局面，OK，局面分析，这个不知道具体我忘掉了，这个反正是个跟僵尸有关的，OK，各种 checkmate 的技巧，然后这是去除保护。这边又是一个，也可以叫残局，也可以叫一般的，就说你怎么 end promotion right？你需要有的时候需要申变成一个马或者什么别的子儿，不是从通申变成后，有的时候申变成后反而输掉了。OK，然后这个也应该属于 mini plan 一样的，就说你怎么 development，怎么出子儿啦，怎么布局。OK，这个是签字。防守又是防守，OK，防守不要被 checkmate 了，然后这个又是残局，然后 discovered attack，所以这是 step three 的内容。一般来说我开课，我不管是网上还是网下，我都会做出一个 syllabus，OK，所以你可以知道我的，首先我可以知道我的 date，我的时间，OK。然后你要加入网上的话，会有上网的那个 link，OK，所以可以看见。然后像我的网课，一般来说我上75分钟，75分钟主要是
先对答案，先那不是这里不是对答案了，我们就说先过一遍作业。呀，我答案我记得我不 care about 的答案，OK，我不是说你必须一定要跟标准答案一样，主要是过一下我们的想法，我们的问题，OK，走一遍，基本上走一遍作业，然后呀，我会一个一个点名，就是说上课的时候我会要求你说话，所以一定要有话筒。假如你来上我的网课，你没有话筒没法上。OK，我要求你说话，然后我要知道你的想法，为什么这么走，对不对？然后就说有什么 idea，就说怎么能够为什么这么想，就说这个东西都非常重要的事情。基本上我的 topic 跟这个基本上是 match 的，OK，没有什么太新的东西，基本上，假如时间不够，我会 cut down 一两个 topic，但是基本上是 match。然后每次布置3页作业，每一页是12道题。你假如有 workbook 的话，你可以看一下每一页是12道题，所以一个星期做36道题，不多也不少，应该说，可以说比有的地方可能一个星期可能只给你布置4道题，有的可能根本不给你布置作业，OK。所以只是让你促进你去多做一做，跟因为你不做作业，基本上你这概念讲完了你也就忘掉了。你做做作业，至少你还能记住一点。所以讲完作业，然后会讲课，讲下一节，想讲这一节课的内容。OK，讲完内容，当然我会布置作业，告诉你要做哪页。哪些作业？然后剩下的时间就是讲小孩的对句。我在我的课上，在我的网课上是，我不是不让小孩对句的。现在，因为小孩下对句是太费时间，在网课上，而且也不一定能下得好。就说，所以呢，我只是把小孩以前的对句，OK，就说这一周的对句，网上的对句调出来讲一下，OK，基本上每个小孩讲一个，可以走一遍。假如有时间多，当然我会多讲几个，差不多就这个意思，就说这是我网课现在，OK，now，这是 step three，step four，step four 当然层次就更高一点，OK，也不一定是 four ply，其实它很多问题还是 three ply，但是会更难一点，然后开局。会再讲深一点，OK，然后会讲一些高级的技巧，就说不是，当然不就不是简单的 double attack 了，会 interfere，就是这我做有的中文我都不知道，这个是引力好像，这个是堵塞战术，然后会教你一些，就说你怎么 think ahead，基本上就说它的意思就是说。你就想2、3步以后这个局面会是怎么样子？OK，就是在你的 mindset 里边，OK，这个其实我平时就基本上慢慢开始锻炼小孩，就说，比方说他给我讲那个答案，我只是在那个盘面上 mark 上去，OK，根本不动着，他能够记住那个纸到底走到哪去了。对，这个是也很重要，这个技巧是很重要的一个技巧。OK，他 actually 有一本书是 Step Two，看看 Step Two 里边的 Thinking Ahead 一样。Step Two 他就开始 introduce，他没有出新的书。OK，但 Step Four 里边我们等于正式的讲这个东西怎么，就说你必须能够想出来前面后面3、4步、4、5步是怎么样子的，OK，会是怎么样的局面。然后这个是 pin，OK，还是就说签字，各种各样的前后的签字，OK，然后这个是残局，去除保护，这个是另外一种特殊的，就是说其实也是引力或者引，有点像罗琳一样，就说吸引了，这个是让就是 checkmate，然后这个是。又是一个局面的那个，怎么判断这个弱兵，right？怎么利用这个弱兵？这个也是局面的，对。所以你可以看见，局面的越来越多，残局也越来越多。这个是
这个是 attacking the king，基本上是就是 checkmate。然后这个又是个，也可以说是个局面的 topic，是 seventh rank，OK，你需要控制 seventh rank，然后又是残局。这个 clearing 我不知道中文叫什么啊，这个又是残局 queen against pawn，非常基本的 OK，现在都是，然后是。啊，这是 basic，这上面这一段都是 basic，然后是 plus 也是还是这些，基本上也是这些内容，然后稍微也更多的残局可以看，你可以看见，然后 positional 的 thinking，又是残局呀，这个残局，所以残局越来越多，越来越难，OK，然后这边 includes 了牌局，给这是 chess problem 是牌局，就是两像五三三四的两步杀啦什么之类的残局牌局，就说不是 check 了，这是第一步。step five 我就不介绍了，这个现在 step five 我上过一点，但是因为人不是那么要上的人不是那么多，所以。这也就停了，暂时没有怎么大规模推出。OK，所以在我的 local 的地方，我现在主要是上 stepping stone、step one、step two。对，step three、step four 我以前也开过，但是人相对少一点。OK，我现在索性就并到一个另外一个 class，更就是比较 advanced class 里边去讲。不知道的 step，明年可能还会再开 local 的，现在没有想好这个东西，因为时间比较少，排课也不是那么容易。网课的话呀，我你假如你要看我的网课，网课是在这个地址，我到时候会发一下。OK，网课的话，我现在只开 step 三和四，现在在上 plus。然后二，我准备到秋季开始准备开，OK，所以基本上也就是二三四，一暂时我不开，不知道秋季没想好到底开不开。假如你要上的话，一的话，step one 的话，罗老师在开，他应该也是上到 step one plus 了已经，所以你可以问一下他。Let me see，所以，我所有的网课我都 record，开始，actually 不是说所有的网课，所有的大课我都 record，那样的话，我可以，也你假如缺一次两次的课的话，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因为我有 syllabus，我有 recording，你可以看我的 recording，至少，也当然你缺了一次面对面的交流的机会，这是个遗憾的事情，但是有的时候也没有办法，因为。尤其是这个时间不好排，我一般来说，我 try to 三四的话，我 try to move away from，就说不排在周末。那样的话，你可以下比赛。很多人喜欢下比，就说周末要去安排下比赛。假如你要放在周末的话，你就很难下了，就说你得缺很多很多课。所以呢，一般来说，像星期六的话，我就排得很晚，就说8点半开始。那样的话，很多小孩。一般来说，即使他下场比赛的话，8点半差不多他也下完了。就是说，很多人就说，因为比方说6点开始下一个多小时、2个小时，他就下完了，他还可以有时间来听一听课，至少可以听一听后面那一半，就是说我讲小孩对局的那一半。星期三我现在进入 Step Three，我现在排在星期四。OK，所以这个是非常呀，比赛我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事情 OK，我非常建议 OK，我尽我的可能把我的课从周末挪开 OK，所以 Step Two 基本上会在周末，因为没有办法，我平时也就那么几个晚上，我不可能都排掉。所以啊，另外一个上我的网课，当然你需要麦克风 OK，需要有话筒，在这非常重要的，因为我不喜欢。其实我不喜欢这么一个人在这 top 这么讲1个小时，这个很累也很乏味儿。OK，所以我希望能够小孩跟大人一块交流，就说能够，我一般很少 mute 小孩，就说不让他讲。
该有你有想法，你就应该讲出来。然后他哦，这是 actually official，就是说他做广告的那个积分，该，但是我觉得到不了这个积分，该我所以每个至少减掉，小的底下的时候要减的更多一点，而且至少减到300分了，就500分，底下至少要减到500分到600分，这根本到不了。因为我教了几百个学生，可以说可以看出来，就说基本上很难。给、okay, 我有好的学生，当然现在是到了1800，但是从 Step Four 毕业出来，也就是1400左右。OK，不可能，不可能直接到1800的这个东西，就说还得靠比赛、靠积累、靠别的东西。OK。这个是美国的，actually，他在美国设的网站。OK，你买书的话，从美国网站相对比较方便一点，就是说，因为你不需要从欧洲运过来，就是他直接从美国发货。然后，但是他一般来说你要有一个准备一个礼拜的时间。OK，不是那么及时的，不是很快，不会像 Amazon 那么快。但 Amazon 上也会有，OK。然后这个是，荷兰的网站。荷兰的网站就是说，你当然你要从那订书的话，也可以订，但是从那订的话，他有的时候可能会让美国的网站给你寄也可以，但是就是说比较，我不知道他收不收美元呢？他肯定欧元肯定是收的，但是美元我不知道，这是欧元。这是另外一个问题。OK，欧元、美元怎么兑换了？一般来说呀，你要买书，比方说你要买 Step One，我 suggest 你3本或者4本一块买了。Step One Basic，Step One Extra，hold on，let me see，where the Step One Basic，Step One Extra，Step One Plus。OK，然后你要假买4本的话，加上 Step One Mix。OK。所以一般来说，因为它这是一个系列，OK，一共呀，Step One，这是 Menu，OK，Workbook 的话，这是欧元，得转化成美元，然后加上运费之类的，差不多也就一共10块钱一本，OK，10块钱一本的话，4本书也就40块钱，你要去上一次课，可能都不止40块钱，OK。然后我还有一个网站是给家长的，就说看看在哪里，OK，所以给家长的那个，问答，OK，我积累的一些问题，OK，最近好久没什么更新了，但是就说基本上讲一讲我的看法，OK，我十几年来的一些看法，OK，也回答一点问题，你有时间的话你可以看一下。我想想还有什么可以讲的。OK，这些都是书的封面。OK，so 你要买 workbook 的话，这是封面。OK，你 basically，五比较高一点了，就是说比较难一点。就六的话，一般他建议是你自学了，就是说没很讨很难讲，因为学生也少。一般来说，一个 step 讲一年，讲加欧洲的话，他可能呀，他建议你不要想加得太快，OK，就你想快一点、紧凑一点，反而不一定达到效果，因为除了做题，你还得下棋，这是另外一个，OK，你一定要配合上去，OK，你棋没有下够的话，光做题那没用，OK。所以你一定要下棋。下棋的话，那当然也要时间，就说你一定要能够把那个 level，把你的水平提高上去，match 你做题的水平，那样的话，你进到下一步你就比较容易。OK，在 step 来说，其实每一讲一节新课的内容不是很多。OK，然后这给你介绍一个新的技巧，也不是那么一下子跳跃，也不是说给你一个 big challenge，就说让你挑战，跟挑战极限似的，一下子让你提得很高很高。它只是让你循序渐进的学会。OK，基本上，
等于是基本上是我来问你问题，你回答我的问题，一定是你能够得着的问题。就是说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就是说你怎么教他，就是说你教他，就说不能教的时候一上来就教局面分析，OK，这不可能的。就一上来局面分析，整个就晕掉了，就根本一点主意都没有。OK，你得一点一点把它提高上去。所以他每一次讲的东西不是那么多，然后主要当然要靠那个做作业来跟那个。那巩固，然后复习那概念，所以它是整个是一步一步上来，然后呀，他建议你每个 step 走慢一点，不要走太快。OK，我的建议是呀，你一个 step 走1年，差不多3个学期，然后暑假当然你可以干点别的事儿，你要想回国也可以回国，当然一般来说，我建议你回国，当然你不要放掉，因为假如放掉的话，那就整个可能就要费，基本上要费劲再弄回来，可以费1个月或者半个月劲弄回来。因为我只布置3页的作业，所以你肯定会剩下空白。你每一本书，你剩下空白的话，差不多会剩个十几页、20页左右的空白。OK，3页的话，我布置掉36页。一本书是56页，所以你会有20页的空白。20页的空白，那样的话，你在暑假的时候，你可以把它补做一下，把所有的都做完。OK，这是因为书是你自己的书。OK，我建议的是，我不要看见非常干净的书，没有意义的。OK，干净的书基本上你就是没做，基本上就是说，或者你做了也忘掉了可能。所以我希望看见一本脏脏的书是很好很好的，就是说，然后也。把它做完，每一页都做过，这是最好的。就是说，看看啊，这是呀。所以呢，暑假你可以自己 make up 一下，OK。Let's see。啊，这里边我建议一点书，自己假如你要有兴趣，你也可以自己去做一下 tactic，OK，tactic 是。呀，可以看见，你可以看见，这是2、3、4，OK，这个呢 ，tactic 是你的基本上的，就是说是99%，可以1500以下，可以说99%是 tactic，靠 tactic 赢得起，OK，你没有 tactic，你根本赢不了起，OK，呀，这些书反正加起来差不多有1万多道题可能。也非常重要，但都没有包括5334，OK，5334一本就5000了，就，OK，I think，我想可能就这些了，好吧，希望对大家有帮助，有什么问题在群里再问我，OK，我反正在我自己的群，OK，也在每个大群里边，OK，另外一点，我给我。呀，我的新群做点广告，OK，我现在开了4个新群，一个开局，一个残局，一个马头书，马头书加战术组合，这比较难的都是 tactic 了，残局也比较难，OK，不是很简单的残，不是比我的残局课难，OK，我也开残局课，也比我的残局课难，开局、马头书、残局、中局也难，OK，所以这就是比较。提升 level 就说提升一步的内容。假如你上完我的课，呀，你可以你要继续学，你可以 follow 一下，可以看一下。OK，好，就这样，谢谢大家。以后我再讲一下别的 topic 看看。